5月6日，花旗信用卡正式停用全部的交易功能，这是花旗在中国市场退出个人银行业务的一部分。从2012年获批发行信用卡到2024年的退出，标志着花旗信用卡在国内舞台正式落下帷幕。2021年，花旗集团就宣布了将进行全球战略调整，退出包括中国内地在内的10余个市场的个人银行业务。中国的业务涵盖银行卡、房贷、个人贷款、存款、投资、保险和外汇。现在，花旗信用卡正式停止中国市场的服务。信用卡行业资深专家董铮对财联社记者表示，这基本上为花旗银行退出亚洲、大洋洲、欧洲、中东等14个市场，其中包含中国大陆和中国台湾，画上了句号。目前，富邦华一银行负责花旗信用卡停用后仍未结清的信用卡分期还款余额或欠款款项，还款后将对花旗信用卡进行销户处理。未来，花旗将从6月起逐步关停花旗银行财富管理服务窗的自助服务。6月8日起，15家个人银行业务营业网点停止营业。7月6日起将关停花旗银行财富管理微信公众号所有服务功能。业内人士对财联社记者指出，花旗信用卡退出的根本原因在于花旗全球的战略调整。中国企业资本联盟副理事长柏文喜认为，花旗中国退出在华个人银行业务，是为了提升自身盈利能力和压缩缺乏增长与足够利润的业务，是一次业务调整。从全球范围来看，花旗集团的财务业绩表现不佳。据报道，2023年第4季度，花旗营收174亿美元，同比下降 3%， 净亏损18亿美元，和每股亏损 1.16 美元。今年一季度，花旗集团的员工人数减少了2000人。此前，花旗完成了旨在提高利润和减少管理层的全面重组，未来2年将裁员2万人。2023年10月，花旗中国宣布已与汇丰中国签署协议，将转让花旗在中国内地的个人银行财富管理业务，范围包括个人客户持有的存款、代理销售基金、资产管理计划和代客境外理财产品和相关账户，不包括保险产品。彼时，花旗中国预计将在2024年第2季度后期完成该次业务转让。中国国家金融监督管理总局、上海监理局5月7日公告，注销花旗银行中国的保险中介许可证。花旗中国先前已公告不再开展保险代理业务，且自2024年1月1日起，各保险公司已与该行终止保险兼业代理业务关系。接着奏乐，接着舞。1902年，花旗进入中国市场，并于2007年首批成功转制。目前，花旗服务在华运营财富500强企业的70%，以及300多家中国领先企业和众多新经济、新兴企业。在华员工分布于12个城市，共约7500名。据悉，目前花旗已完成了在澳大利亚、巴林、印度、马来西亚、菲律宾和泰国等多个市场的个人银行业务出售。花旗正筹备在华深设花旗证券，目前已取得了新进展。根据证监会官网披露，花旗证券中国有限公及花旗证券的设立申请有了反馈意见。证监会对申请设立花旗证券的花旗环球金融控股有限公司提出了6条意见，涉及补充主要股东财务状况、评级展望、证券业务国际排名等。具体来看，花旗证券的高管任职资格被证监会问询。反馈意见提及，花旗证券拟聘任已经被行政清理的华信证券人员担任合规负责人，是否符合证券公司高管人员的任职条件。根据证监会官网披露的信息，花旗证券申请设立材料于2021年12月2日被证监会接收。
2021年12月9日，花旗环球金融控股有限公司收到证监会的补正通知。2023年12月28日，该申请材料获得受理。2024年2月4日，证监会下发一次书面反馈。2024年2月9日，证监会发布花旗证券中国有限公司设立申请文件反馈意见。英国《金融时报》报道了花旗集团计划在中国设立投资银行的消息。该报认为，在竞争对手收缩在华业务之际，这家美国金融机构寻求扩大在中国的业务布局。该报以高盛集团 Goldman Sachs 为例，其董事长兼首席执行官苏德威 David Solomon 2个月前在《金融时报》全球银行业峰会上表示，由于华盛顿和北京政府之间的关系日益紧张，高盛正在减少在中国的业务活动。好了，小伙伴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希望大家喜欢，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并分享您的看法。我们下期再见。拉上你的老闺蜜呀，一起来扔地雷。一个地雷够不够？我再给你一大堆。